You'll never be my hometown girl. There's nothing like her in this world. I'm tired of the get around girl. Ain't nothing like my hometown girl. 今天在这边，在家里先把这个帐篷先搭的试了一下，还是不错的。这个里面的空间还是很大的，可以放上一张床，还有一个睡袋。然后这边呢铺一个这个野餐垫，就可以在外面吃饭了。去露营了啊！我们去一个叫 Pine Beach 的一个有一个湖边的露营地，离奥克兰大概是有218公里，要开3个多小时。出发了！哎呀，这个小小的车后备箱已经塞得满满的。哎呀，前面也是，前面全部放下来了，还好只有3个人。一下车啊，就看到一大块乌云压在头顶，果真没一会儿就下起了雨。不过应该是阵雨吧，一会儿就会好的。我们就在车上坐着等一会儿吧。我觉得这个云看起来不像阵雨，云还挺大一片是吧？挺大一片，不过它风大。哎，很快就会过去的。很快就飘过去了。前面一片就是那个湖了。还好没有。急着开始搭我们的帐篷，要不然搭到一半这就尴尬了。先等着吧。这个露营地还不错，好多房车，拖挂房车。还有搭帐篷的，我们今天搭了个帐篷。里面放个大床垫。好多房车。我们的这个小帐篷好小，好可怜啊，人家都是两室一厅，还有一个大客厅，也不是，这个是3室一厅。哎，现在遇到一个情况啊，这个我们的车启动不了了。这个车不知道为什么刚刚停下来之后，然后它就这个方向盘上显示这么一个故障码。就一直在亮，这就是汽车被锁定的标志。然后就一直打，打不着。然后联系了这个当地的这个 4S 店，有可能还要过来拖车。其实这个也就是消个故障码的事情。哎呀，也不知道这个拖车过来怎么办。
啊，现在正常了啊，原来搞了半天啊，是这个电瓶没电了。刚才在营地的时候，可能在躲雨吧，在车上待了十分钟，没有开发动机，然后通电了。那有可能这个车的电池啊老化了，所以可能就被耗没电了。刚才找了一个，旁边营位的。这边人都很热心啊，正好他有一个充电宝式的那个接电器，在那个前面的那个电池上接一下电就可以了，现在已经点着了。哎呀，太好了太好了，原来还想着怎么去拉拖车啊，这个那就太麻烦了，现在一切正常。现在开着车出去转两圈，让这个电池啊慢慢的给补满，要不然的话停在这边怠速可能还是有问题。哎，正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营地什么样子。拉的一个拖挂房车，再加了一个帐篷，这个可舒服了。这个因为正好啊，正好面对着这个湖景。哎呀，这边好像是走不了了，要往这边。也有好多房车，然后这边是淋浴的地方，淋浴和卫生间都在这儿。他们带着船，拉着房车。刚刚我们转了一圈，发现我们那个帐篷是这个营地里最小的，迷你型。是体验版，体验版。你看我，人家全都是，要不是房车拉着游艇，还有桌子，最起码也是这种客厅，三室一厅的版本。晚餐，哎，我们是这个什么？我们简易的烤盘，有点烤牛肉，还有好多，还有猪排，蔬菜，还有好蔬菜，土豆。很香啊，非常香。外面他们的这些老外都忙着去玩水去了，我们在忙着吃，我们忙着吃。继续第二锅烧烤，猪排、四季豆，还有这边的土鸡蛋，对吧 ？Free range 的土鸡蛋，土鸡蛋。刚炸鸡蛋。这个这边的鸡蛋现在可贵了。一个鸡蛋差不多要4块多人民币。这边湖边还有一个白色的沙滩，感觉到了海边一样。这个也不算沙滩，这个好像是泥，这是湖底的淤泥，很松软，就这边上特别浅，我估计啊，当水这个水位比较深的时候，这边就是在湖底的，这边就可以吸水，对吧？然后那边是深水区，现在都见底了，不知道这里面会不会爬出小螃蟹来，小鱼小虾的有没有？
后面的夕阳快要落山了啊，你看已经发出了万丈光芒，是不是像佛光一样？嗯。